下一站廣州塔。The next station is Canton Tower。去到每一度，點解總會有得嘈？難道繼續困死陰濕小氣度？我有一路，清楚找我有幅圖，閒話數來任你講卡都好做。走去一個冇壓力嘅地方，盡情釋放洗練人哋眼光，黑色白色唔使睇人面色，現實空間擁有無窮面積，也出也落，升空降落，一幕又一幕如夢生命必要重現，邊一幕最值得每秒快樂？世世代代一個一個部落起落，